那么就是像高耀杰医师啊，他当时呢去啊跟我直接联系求救，那么这个也是一个非常偶然的机会啊，我呢就是，其实纯粹是出于一个啊，那么我们圣经的词汇叫圣灵的感动吧，就说有一天我就觉得，哎呀，看到高医师呢在中国的遭遇，我应该给他发个电邮啊问候一下，所以我就呢。就是问候了他一下，一个新年的问候啊，我就加了一句，我说有什么需要我帮忙的，啊，那么就是尽管说。后来呢，哎，他还是真的是找到我啊，并且在他面临着马上要啊被这个啊抓捕的情况下啊，他还这个动员了这个一些这个军方的啊，就是一些人士在中国的啊跟同情他的啊，从他的这个楼的后门。啊，用担架，这么就把他给啊，就是先递出来，递出来呢，就做了这个监控。那么我们的人员呢，就接着呢，就开始帮他了啊，就帮他。后来也是啊，那么因为美国政府，我去跟国务院一说的话呢，啊，就对高医师呢，就不是生的人嘛，是吧？那么那希拉里啊，当时的这个国务卿吧，对呀，也都是很乐意帮忙。啊，但是就说最后把他救出来这个事情呢，啊，还是我们主导，也是个这个神迹了啊，一个奇迹啊。当时他被迫要藏在全国不同的地方，并且还不能让他去美国使馆面谈拿签证，所以是，那就像谍战大片了啊，那就是要跟美国的领事啊，要在某个桥底下接触，真然的后像呢，间谍一包样，对，括他。我把他护照呢还藏在另外一个地方，还要把护照运过去，然后呢直接递给美国使馆，美国使馆就拿回去，然后把签证给他做好了，再想办法递过来。所以我们的人呢再把他就从广州然后那个营救出来，正好我们的人正好在所以要必须是要走之前呢，正好是我们的人就是这个。买了机票，本来要走了，我等于说是，就让他临时就是说，哎，我说你要有一个重要任务，哈哈，他也不知道，但是呢，最后还是营救成功了虽然他不是基督徒，也不是这个宗教人士，但是我们都知道那么这样一个可以说是个艺人，是吧？在中国就是说因为他的行动救了多少这个因为血液传染艾滋病的是吧？挽救了多少人的生命并且他的这个国际的呼吁也是迫使中国政府呢就是停止了这个血浆经济，非常了不起的。